好的，大家好，这里是无节操、无廉耻、无专业的三网络游戏娱乐评测脱口秀，我是风一样的坑爹哥。那么给大家带来的今天这个就是逃生的这个前传啊，告密者。哎呦我操！哎，好，坑爹哥不喜欢玩恐怖游戏啊，但是这次我要把恐怖游戏活生生给你解说成搞笑的。对不起，嗓子有点不好。那么这边进入到这个里面啊。没有简单难度，那我们就有点挑战，选择普通啊，那就好了。那么它是不放出单独版本，而是直接整合在逃生里面的啊。我是重新下了一个客户端，现在录制的时间是半夜3点，我相信这种情况下录视频啊，我们来看一下。那前面应该是个过场动画什么的。这个很多粉丝都说这个是游戏出了一定要做既然你出了就做吧。哎呀，干什么？哎呀，干嘛呀？哎呀，干嘛绑我呀？哎呀，讨厌！哎呀，怎么了 ？Wake up， 醒醒！打开我的眼睛。嘿，你打我脸干嘛？哎，你干什么呀你？哎，不要这样看着我嘛，你这样很讨厌哎！干什么？哦呦，不要这样嘛，讨厌啊，你讨厌人家都湿漉漉的了，你还舔我啊，王八蛋，你这口味好重啊！我不喜欢男人，我不喜欢男人。你为什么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这是恐怖游戏啊，肯爹哥好像不能把它做成搞笑的，满足一下粉丝吧。这边有一台摄像机在拍我，然后我现在就被这个光在折磨着。这前传就是讲的是，干什么？2个小时前发生了什么？你不认识我，咱们有话快说。他们可能在监控我，我在巨山精神病院穆克夫精神病研究所做了2周软件顾问，他们什么经验这应该就是给那个开头邮件发给那个记者的我有玩过第1章他记者就是收到了一个邮件那应该就是我发给他的。那么我现在在扮演这个告密的这个人告密者我躲在这个地方我是一个软件开发顾问然后很急发送，赶紧发送我要告密我要让那个记者来曝光这一切这一切的一切都是那么的恬不知耻按下左键发送邮件赶紧发送。好，发送成功，赶紧跑。然后我要干什么？好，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整个场景画面非常的性感这边有一个人，整个场景是亮着的。等一下，哪里开启字幕？妈的！继续。他们已经找了你3次，哇，这个就我看过逃生的全攻略解说这应该是这个。这是那个出去的那个道很像这边应该往这儿走，打开。哇，画质做的比以前更好一点了听起来非常不错。我可不可以不去？我感觉去了就有不好的事情会发生我要回去我觉得你们有阴谋，你不要这样无辜的看着我，就像你这双大眼睛瞪得那么可爱，看什么看？你看着我，你为什么不敢直视我？告诉我有什么阴谋？我到底是干什么的？我是不是就是软件开发师？就这么简单吗？那刚刚2个小时后发生了什么事情？你他妈能不能直接告诉我？不要一脸呆萌。等一下，我先去看一下我的笔记本电脑。我的热咖啡。这是个机房。你为什么还是这么呆萌的看着我？你告诉我到底会发生什么？他妈的告诉我 ，Don't touch me 不是，fuck 忘了。压力反应学毛，我能不能走能不能直接送我走？我不想进去。我知道逃生这个尿性的，刚开始是很正常的逃生那个第1期我说的就知道，他妈的第1期进去什么事儿都没有，他妈的没把我魂给吓没了。关键是这里有个保安天啊，伟伦快点，他们在等你。这不就是逃生最后一关那个来不及了让我输送动压血管我是个打工的很明显。你为什么你们都喜欢用这种无辜的眼神看着我们？你想用你的厚厚的嘴唇亲我一下吗 ？Come on, kiss me, bitch. Yeah, fuck is this. 操我要干什么？告诉我要干什么？下去吗？
你也用这么天然呆萌的眼神看着我？哎，你看我呀，哎，你看我呀，哎，好逗，好逗，啊，将什么 APC 荷尔蒙拉近一点，啊，这个精神病院本身就怪怪的哦，这椅子在发光。好，我们点击坐下。哎，怎么了？怎么没有坐下来？哎，没有坐下吗？这不是坐这个椅子吗？哦，电脑。哦 ，Peter Park， 蜘蛛侠。好，这边是让我来做这个程序员啊，我是个打工的，说白了就是个 IT 男啊，活该单身一辈子啊，苦逼屌丝单身嘛。啊，这边我们再进行一个程序的破解工作啊，来帮助他们啊进行某项神秘的研究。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你能不能看点？好，然后他们要干什么？我们要感到高兴吗？我不要感到高兴。啊，依然漆黑一片，他们在怀疑我们的朋友韦恩帕克。啊，他这边在吹我牛逼啊，拍我马屁。好，我要告诉他，什么才是技术员该做的事情。作为一个 IT 屌丝，没有任何事情干嘛干什么？啊，我们要施暴你这个王八蛋！他们想要强奸，这个还要和谐吧？啊，他们为什么要上你？这口味有点略重啊，对不对？你告诉我，男人上男人，这个结果是什么呢？同性恋好不好？不要闹嘛！你要是个姑娘，他们说要干什么，我还相信。哎呀，干什么呀？浑身赤裸，能不能注意一点形象啊？哎，不要呆萌哦！你还穿裤子，吓我一跳！哎，不要这样嘛！我不能救你！哎，干什么？干什么？冷静个鬼啊！我感觉怪怪的呀！你为什么用这么天然呆的眼神看着我？我要走！哎 ，fuck， 让我走行不行？哎，感觉不对啊！按照逃生的这种闺蜜性的尿性，他妈的是不是我把这个人给处理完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哦 fuck 啊！我操！他在喝什么东西吗？为什么鼻子跟嘴上插那么多管子？我操，他的眼睛！哦，我的妈呀！什么情况？哎呦我操！你完成了，你可以离开了。哎呀，去服务器收回你的笔记本啊！我可以走了，太好了。好，我赶紧走啊，离开这个鬼地方。我相信他们家的让我往里面走反而不是好事，让我回头是坏事。好，走。啊，赶紧走，拿上我的华硕笔记本啊，还是苹果笔记本。哎呀，赶紧跑！哎，干什么？哎呦，我操！哎，干什么呀？哎，你这个天然呆为什么打我？我操！合同。我好像是他发现我泄密了啊！我给那个记者发信息的事情。哎呀，你就给我砸了！你要赔钱好不好？我靠！我在这里打工，你才给我多少钱工资？你摔了我一个笔记本，你赔得起吗？人渣！防火墙补丁什么玩意儿？你敢骂我愚蠢？我告诉你，只要我他妈能控制，我就把你这张嘴给撕烂，并且像刚刚你们施暴那个人一样施暴你，你信不信？你他妈的有本事让我起来！真的，为什么我起不来？靠，能不能按点常理出牌，让我设控制行不行？说好的自由度呢？yes 什么 ？What fuck？ 你说清楚好不好？形体发生移程序什么玩意儿？你不会要把我变成刚刚像那种变种人？哎，不要这样嘛，老大，开个玩笑的好不好？作为一代屌丝，一代撸神，走位风骚，枪法一流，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一个解说呢？呵呵，给面子吗？麻醉剂，不要这样吗？哎呀，这是麻醉剂吗？你他妈在逗我！哎呀，还来！哎呀，晕了！哎呀，我这个配音配的好完美啊！突然感觉这不是个恐怖游戏，是个喜剧啊！好，既然它是恐怖游戏，肯定有恐怖的地方啊！但是我已经做好等等，又回到这个地方来了啊！好诗，没关系，看那个决定。哎呀，怎么松开了？松开了！控制，求控制，让我起来好不好？我要赶紧跑！这边怎么了？嘘，好，我不说话，我爬起来，我努力的爬起来。哎呀！你听见了没有？你听见没有？这什么玩意儿？操！哎呀！怎么停电了？哎呀！我操！哎呦，这眼睛里面出现什么画面？我 fuck！ 操！好了，你不要发出这种娇喘声了。摄像机
怎么跟第一部一样？哎呀呀，那边发生什么事情了？哎，他喵的！哎，让我看一眼。我操！哎，什么玩意儿？嗯，怎么关闭这个手电筒？文档，笔记。如果我死了，啊，这个就是那个第一章那个人死掉之后留下的笔记。啊，好。哎，怎么关闭这个灯？等等。美丽的桃仙子。哎呦操！啊，操！我操！怎么关闭这个手电筒啊？啊 ，F 键。我现在该怎么办？我要出去吗？走哪里出去？哎，你给条路我走啊！啊，对不对？给点面子嘛！啊，走这出去。哦，操！啊，哎，你不会伤害我吗？不按套路出牌啊！啊，这里有电池吗？啊，我知道这个里面电池很重要的。好，把这个关了。啊，好，我们赶紧走。啊，到这边来。好，我们到有光亮的地方了啊，有光亮的地方。哎，什么声音？啊，这边是厕所啊。按照道理来说，厕所里面会有什么高能？哎，没有高能吗？第二个应该有。哎呦，不能买！哎，也没有手吗？好吧，这应该没有什么高能。我们走这边走吧。哇，操，这干什么？你是在看我吗？你这个赤裸的男人，你们在干什么？没有人盯着你进来，你让我进来我就进来，你他妈在逗我？开玩笑呢是不是？老子走了，拜拜。傻逼，你让我进来我就进来。怎么了？这什么玩意儿？我操！哎呀，叫干什么呀？哎呀，我操！赶紧跑！哎呀，赶紧跑！哎呀，擦！哎呀，Hello，你们想干什么？拿着这把刀。这个刀能给我吗？啊，什么玩意儿？啊！哇，这造型好犀利！你是他们其中的一员。我之前是无知，被过来做工作程序员的，我就是个臭屌丝。哎，这个小伙子长得挺可爱的。哎呀！啊，在你改变主意之前滚出这里！好，我走，再见。我错了，大哥，下次再见，谢谢你，拜拜。啊，哎呦我操！啊，我操！啊，我他妈！哎呀！干什么呀？哎呀！不要这样！哎呀！哎，完了！开下来！哎，干什么？哎呀！对，我操！哎呀！哎呀！不要打我呀！你干什么呀？你丧心病狂的人渣，他们不是这么玩的，好不好？哦，关起来。哎，哦，关起来了。赶紧走。赶紧到这边来！哎，不对！哎呀，怎么打出一个 Apple Ball 啊？什么玩意儿？哎呀，我操！这么紧张的环节啊！赶紧跳过去！等，我该走哪里走？哦，在这边走。哎，我操！赶紧走！哇，那个王八蛋不会打我！哎，怎么关起来了？啊！操！说好了不伤害我的呢？怎么办？往这里走吗？哎，这个柜子让开！哎呀，操！怎么玩？他喵的还想做搞笑解说，你他妈在逗我？这是逃生呐！你开玩笑呢是不是？第一季就把我玩成那个屌样啊！上来了喂，哦，你擦你喵的，不按套路出牌啊！又操！上来好，上去好好，这样我们可以走了又是爬管道，哎，干什么？他们要及时援助。使用监狱里的短波无线波。走这走，我们省点电啊。机架电台那儿，又有 table 了。笔记，监狱里的收音机。
不知道干什么的，先走。啊，懒得看。好，我们下去。我本来就是个路痴，他妈的玩这种游戏他妈不是在逗我吗？啊，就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哎，好黑。这里有个人，不会也站起来打我吧？哎，我还是离你远一点嘛。我该走哪儿走？没路可走啊！这他妈不是在逗我吗？我怎么爬回去？这下完了，兄弟，你说话吧。哦，难道走这边上去吗？不对呀，难不成要把这个柜子推开？啊、哎呦，感觉好诡异，好诡异的气氛哦！我操！干什么？干什么？你说？我操你大爷！哎呦，门关起来！啊，这个王八蛋！哎呦我操，吓死我了！干什么？怎么了？什么声音？往哪走？我操，这不对，往这走。哦，关起来！哎呦我操！帮我，我是个医生，我也不是警卫。你眼睛都翻白眼了。啊，只需要按下按钮打开门，我们就能一起逃出去。啊，有搭档了，太好了！啊，感动。干什么？干什么呀？我操！刚说有搭档，你就给我搞死了！哎呀，双人通关的呀，这是！我操！这就被你弄死了！你他妈在逗我！啊！哇，这画的很可爱的画。不是啊，不对啊，是谁画的毁童年啊？这是！妈的，这就被弄死了！好，我们走。什么声音？我操！走！我操！我靠！Doctor， 你怎么死了？说好的一起双人通关的呢？你怎么这么脆？干什么？有人就好，别走，等我一起！fuck！ 为什么？这就是门啊！老大，你让我出去会死吗？你这他妈不是在逗我吗？好，尿了，现在该怎么办？走这走吗？感觉怪怪的呀。出不去，这怎么玩？这还怎么玩？你告诉我，走这走吗？哎呦，我反正感觉这个游戏他妈就不是人玩的。哦，这地上人死的好惨，脖子都歪了，鲜红色的血液，头都没了。哎我操！走这上去。有惨叫。老大，你去跳上去会有多难啊？走这上来，然后走哪走？走这边吗？感觉好恐怖的感觉啊！我操！什么声音？我操！我操！这个王八蛋在吃人是不是？干什么呢？解剖课呀，这是！哎我操，赶紧走！这个地方肯定不对头。我跟你讲，不是跟你闹着玩的，这东西就不是人玩的。怎么走不了？蛋疼了！我操！为什么你发出这么享受的声音？我操！我赶紧跑啊！什么情况？走哪儿走？走这走吗？我操！哇，他在吃人吗？我操！
看看我们喜欢他。你干什么呀？啊，你干嘛？啊？啊，吃人是不是？啊，见怪不怪，广东人经常吃吗？嗯，走了。哎呀，哎呦我操，这怎么玩？啊，这边有条道路。啊，我本来就是，哎呦，厕所，哎呦，我跟你讲，这东西我最害怕了。玩那个极度恐慌的时候，那个厕所恨不得把我玩死。换个电池。好，继续。什么声音？哎呦我操！赶紧跑，赶紧跑！哎呦他妈在逗我是不是？啊，有光了，有光的地方就有希望。啊，走。啊，打钥匙。手铐。妈的，开不了啊！这怎么玩？上锁了，走这边过来是吧？怎么走？没理由，没高能啊，黑漆麻糊的呀！我操！电锯狂！哎呀，他来吃我了！我操！哎呀，操！大爷，你大爷！我可不让你吃！你妈的！哎呦我操！来呀，你来呀，小兔崽子！我操，浑身赤裸呀，这是！哦，还穿了个裤衩。这个王八蛋这么想吃我呀？看来我得小心点过去。哎呦我操，这他妈压力大了，被他抓到就会被他吃了吧？好凶残的感觉。先蹲着走，应该会好一点。这个王八蛋，你他妈注定要吃我是不是？哎呦我操，你他妈这么想吃我？我靠！哎呀！我错了，哥哥！哎呦我操，赶紧出去！哎呀，干什么呀？哎呦，翻回去了！哎呀，吓老子一跳了！这是怎么玩？这家伙他妈一直守着我，这就卡死在这里了，是不是？你奶奶的，能不能有个间隙时间啊？让人找点规律也好啊。我先等一下，别急，实在不行，老子强跑进去也算了。喵的，不管了，跟你拼了，你个王八蛋！哎呦，操！哎呀！好，等他进这个门，老子就在后面绕出去。好，然后跑进去。智商还是有的，对不对？这种东西嘛，考验的就是智商嘛。再见 ，See you tomorrow。完了，哥哥我错了，咱们明天再来，不要闹。哎呀，不要闹嘛，真是的，我走错路了。哎呀，干什么呀？疼！哎呀，哪里有玩恐怖游戏的感觉了？他妈是竞速啊 ，QQ 飞车吧这是。哎呀！不要追着我！哎呀！怕人！疼！哎呀，哪个门？赶紧走！哪个门？这个门，走进去，快，关起来！哎呀，关起来！完了！哎呀，快进来！Hey me 个 bitch，you son of a bitch！ 赶紧走！哎呦我操！怎么又砍出去？走，赶紧进来！关上！好！没事了！得救了！这里又是什么情况？我操！你他妈在逗我！这个逗逼在找我吗？哎呀，完了，他进来了。走这边出去。走这边走。哎呀，我操！哎呀，干什么呀？丧心病狂啊！不带这么玩的好不好？我连路都没找到呢，你就把我弄死了。我本来就是个路痴，你有必要这样对我吗？我靠，我就是个过路人，不要闹吗？干什么？大家同是天涯沦落人，何必这样？我操，还拿个摄像机个屁！赶紧跑了！哎呀，救命！这王八蛋要吃我！哎呀！你就这么想吃我吗？你来吃我呀！我只要找其他的路。提示我找其他的路是不是？好，我换条路。我找别的路试试看。
什么声音？完了，摄像机也没电了，擦，这还怎么玩啊？先到有光的地方去吧。完了，什么都看不见了，这下蛋疼了。啊，完了，贴墙走吧，还能怎么办？啊，好了，回来了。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我成功卡死在这里了，没有电池，没有钥匙。好，我决定了，老子在结尾的时候要跟他决一死战。你个王八蛋，老子拿摄像机敲死你个王八蛋！来吧，擦你娘的！就是因为你个王八蛋，你他喵的来！你这个赤身裸体的变态大叔，他喵的来呀！哎，怎么我没电池，你他妈的不出现了？你在逗我？哎呦我操！哎呀我操！黑漆麻糊的，真是的，讨厌死了！哎呀，哎呀，关门，拜拜！哎呀，看不见，什么都看不见，完了，电池也没有，他妈给个电池我会死吗？啊？妈！哎，你看不见我，哎，怎么的？哎，我就跟你绕，哎，我在你后面，你看得到我吗？傻叉，再见！哎呀，拜拜！呵呵，啊，这边也过不了，这边呢？这边也过不了。哎呀，没电池，他反而不抓我了。好轻松啊，也不是这里。哎呦我操，这怎么找啊？这没路了呀！哎呦，我本来就是个路痴，你让我玩这种恐怖游戏，简直是丧心病狂，没有天理啊！哎呀你大爷的！好吧，各位观众朋友们，哎，算了，我还是跟他拼了吧。啊，咱们这个试玩就到这边了啊。本身坑爹哥就不喜欢玩恐怖游戏啊，之前那个极度恐慌也是被逼着才做完的。好，来吧，我 miss you 了 ，come on bitch， 我踹你个王八蛋，来吧，来！我操你娘你娘的！哎呀呀，来干啊，打呀，谁怕谁呀？你妈的！哎呀，我操，这里吐血了！哎呀哎呀要干什么干什么？哎呀，疼！他是不是把我给吃了？从头再来一遍，你开玩笑呢？我们下期再见。